养课堂，让生活更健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昂。今天我们要讲的是怎么减少抽烟的危害。首先，我表明立场，吸烟有害健康，请不要在公共场合吸烟哦。吸烟有害健康，这一点吸烟的人自己也知道，可是这个烟瘾怎么也戒不掉。我四舅就是这样，每次戒了都要劝，但是呢，他怎么都不听啊。刚转过身去，又点上了一根烟，这怎么办呢？既然劝不了，就只能想想办法，帮助他减少抽烟的伤害喽。那好吧，对于老烟鬼也只能这样了。我特地查了几种养肺排毒的茶饮，能够帮助人体排除一些肺部的毒素。那今天呢，也把这几种茶饮分享给大家，希望能够帮助吸烟的朋友们减少一点对身体的伤害。那第一种呢，就是菊花。菊花味微苦，性微寒，具有清热解毒、降血压、防癌抗癌的功效。那由于烟雾中的一些化合物可以导致动脉内膜增厚、胃酸分泌量减少以及血糖升高。菊花茶呢含有茶多酚、咖啡碱、维生素 C 等多种成分，能够对这些物质起到分解的作用，又可利用茶的利尿作用，减少毒物在身体内停留的时间。所以建议常抽烟的人群常喝黄菊茶，有效排出肺毒。那第二种呢，就是大家都知道的胖大海。中医上讲，胖大海味甘性凉，可以起到清热润肺、利液解毒的作用。饮用的时候呢，可以搭配麦冬、贡菊、甘草等原料，非常适合冬季养生饮用，是经常抽烟人群的必备茶饮哦。第三种，太子参。中国药典中记载呢，太子参益气健脾、生津润肺，可以增强机体对各种有害刺激的防御能力，对于吸烟引起的损害具有保护作用，建议长期抽烟人群饮用。以上这些呢，在药店和茶店都可以购买到哦。另外，长期抽烟的人在平时还可以多吃点莲藕、香菇、百合这些润肺的食物。水果的话，可以多吃点梨、柚子、葡萄等等。最后重申一下，我是绝对反对吸烟的，所以呢，建议大家最好还是把烟给戒了。因为即使喝再多的养肺排毒茶，也抵消不了长期抽烟造成的伤害。那抽烟呢，长年累月积攒在身体当中的毒素总有一天是会爆发的。好，那今天呢，我们就讲到这里了，谢谢您的观看，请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账号爆炸营养课堂，免费学习更多的健康知识吧，拜拜。